下去！哎，给我上！通知四排，从侧面的坡上上去，到达这个火力点。连长，这是四排通信员肖正良。其余人呢？四排在反击6号阵地攻势的时候，全部牺牲了，就只剩我自己了。立即向营里汇报，请求支援。是。你们，上！全体跟我上！完成火力点！刘梦，哎，刘梦，你没事吧？我没事，没事还不快去看看？快，好。哎，这情况怎么样？报告副连长，敌人被我们打下去了。好，按照部署，立刻和135团5连会合，一起拿下9号阵地。3排长吴波，你带几个人跟我去。是。4排长王成栋，配合指导员守住1号阵地。是。告诉大家检查一下弹药啊。是。走。怎么样了？跑干净了。好样的！换眼镜。跟我换个位置。好。这辈子
就等这一刻的光荣。又来了。我得继续检查它，看样子像脊柱受伤了，乱动可能就废了。你还行吗？我可以。同志，你再坚持一下，我得再往下摸一摸。忍住。来活了！敌人来了！来活了！来活了！敌人来了！来活了！来活了！400长往城东，有！马上带领400各班进入阵地，按照师里的指示，坚决把敌人打下去。是，注意保护战士，不许冲动。是。移动，向右看齐。
向前看，好，宣布作战任务。大家上阵地以后，立刻进入防御位置，都明白了吗？耶！跟我来。Urgent supply refill. Yes, sir. Get into position. 同志们，等他们靠近以后，就给他们上香火。同志们，手榴弹已经来了，等他们靠近了再打。大右卫！快扔呀！不能再扔！等他们靠近了再扔！报告！报告！报告 ！Radio！ Sir! Radio in, sir! Cover fire! Cover fire! You hear me? Cover fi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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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回通道，回通道，快回通道，快回通道，回通道了，回通道，回通道，双喜，我帮你。去叫人！我来，快点！我好了！快点上运回坑道！还看？啊！别看了！好，你挺住，我马上回来。快走！哎！李哥，快，这个。放下吧。所有人回坑道，快，回坑道！是。怎么样？哎，干嘛去？接线去。这一晚上，咱们的有线电话线接了10几次，每次过不了多久就被敌人的炮火炸断了。这个我知道。你们班长呢？我们通讯班除了我都牺牲了。现在有什么办法？我们通讯班在山脚下的猫耳洞里面，有个通讯屋的储存点，留的有直通市里的电话接口，我一定可以把线再接上。你等会儿。还能执行任务吗？能。带着小豆子把线给我接上。是。走。没事吧？炮火停了，咱们没时间了，走。是。
马上了，快点。fran奇，进来，走。就是这个。fran奇，啊，接好了，快快快，走！又开始了，赶紧找个地方避一避。你就是马尔东，进。小豆子，一会儿你可得跟紧我了，咱们这次不能再冒险了啊！是。5分钟炮火间隙，走。都是咱们的卫生员，都牺牲了。我知道，但是现在我们没时间了，走啊，小豆子，走！快走！走走走！同志，我们是134团8连的，我的小豆子，这是我们连的双喜同志。刚才的路有多危险，你也看到了。你们怎么会来这儿？我是卫生员向红，市战地医院昨晚安排我们紧急支援你们。你们连的情况怎么样了？我们8连卫生员在战斗中牺牲了，伤员们现在也全靠硬抗着，药也基本没了。哎，你去哪儿？哎，你要干什么？你哪怕再不济就没了！快点，快！
友全死这儿了，走了，走了，同志，赶紧走，走走走。 哎，小东子，你没事吧？没事，走，走，没事，走。我们该走了，不要让小豆子白白牺牲。走，回坑道了，走，走。 消毒，绷带，绷带，酒精，好，电筒。照哪里呀？照哪里呀？我再给你拿个绷带。照哪里？左边，左边。我不敢看，我不敢看。干什么？五星红旗不是鲜血染红的吗？按住他的腿。我方经过10多个钟头的激烈争夺战，因部队伤亡过大，部分阵地转入坑道作战。战斗的紧张激烈和残酷性，是朝鲜战场上1年多所没有的情况。敌人死亡7000余人，我45师伤亡也在3500人左右。战斗还未结束，我们必须将敌人从我军阵地上赶出去，而敌人垂死挣扎，这就决定了战争的艰苦性、残酷性。我们的决心是不到全部歼灭敌人、恢复阵地，绝不停止战斗。起立！什么？王副司令，王司令，坐坐坐。立命！给首长倒水啊！我来参谋长。行了，不用客套了，快坐。秦军长，说说你现在的想法。王副司令，哎，你打过熊吗？我原来在太行山打游击的时候啊，手下有个侦察兵，满族人，是猎户出身。哎，他们村里就打熊。我听他跟我讲啊，他们打熊提前好长一段时间是不洗脸、不刮胡子。这熊是眼睛瞎鼻子灵啊，他怕熊闻着人味儿。但即便是这样，这熊是身高体大呀，你一下打不死它，反而会激怒它，疯狂的攻击你。装死是吧？王副司令，熊也吃死物啊。后来他们村想了个办法，刀尖舔血。我光听这几个字儿，就是个坏招。哎，在熊出没的这个路上啊，
埋上一把刀，刀尖冲上，抹上猪血。熊闻着这血腥味儿，它就来舔刀，舔刀它就会流血，舌头刮破了，但是反而会激怒熊的兽性，越流血它越玩命的舔，最后这熊啊，就会被这刀尖把舌头上的血管割破，直至死亡。15军想到这个刀尖儿，毛司令，我们的坑道就好比是刀尖儿啊，范弗里特就是这头狗熊。话是这么说呀，可是从坑道反击，咱们处于劣势，这个刀尖儿不好当啊。一臂一力啊！臂我知道，力什么？毛司令，你来看，我们的坑道就建在山坡的反斜面上。现在范弗里特认为自己马上就赢了，他认为我们处于劣势，他很快就能拿下阵地。但是我们依靠坑道，依靠顽强的战斗力，跟他反复争夺阵地，他就会持续加注。这坑道就好比是刀尖啊，让他不停地出血。话是这么说呀，但是这样一来，你们的压力会很大。毛司令，我倒是要看看，是范弗里特的钢铁硬，还是志愿军的骨头硬。咱打服美国佬那才叫真本事啊！主席说了，打得一拳开，免得百拳来。你的想法我会转告给之四，在这儿我代表个人表个态，我支持你，放手去干。毛司令，15军，感谢您的信任和支持。走了。开炮！放！全体注意，速度一定要快，跟着弹幕上炮火过去，1分钟之内，我们的枪要顶在敌人的鼻子上。大家注意安全！是。
Cover fire! Fire! 胡连又相信了吧？胡连山好兄弟被他们火力压制，虽然惨重，已被我退出战斗了。Keep fire! Keep fire! 撤退！撤退！走！撤！撤退！撤退！都撤了！快撤！撤退！撤退！撤退！走！走呀！走！撤退！撤！快！哎，小红姐！你先往那边去。去拿东西，小心腿，小心腿，坚持一下，别睡过去，别睡过去，别睡过去，说句话，说句话，坚持一下就好了。别睡过去。最小的安全距离，在诺曼底登陆的时候，
盟军把安全距离从0.1%调整到10%的适用标准，那就大大的缩短了安全距离。但尽管这样，盟军的伤亡人数是225600人。不缩小安全距离的话，伤亡会超过30万。高副指挥，如果我军的安全距离能够缩短1半，我们的战士能够少牺牲1半。安全距离缩到80，冲锋距离缩短，但无伤概率增加。你确定冲锋距离缩短后伤亡一定更少吗？我认为一定有办法，既让炮兵在安全的位置，又让我们的炮弹落得准。战术要以最高水准服从大局，才是最好的战术。我们要更努力，不能让他们白白的牺牲了。段显峰，你打过仗吗？段副连长，军长，其实今天我们已经尽力了，最起码537.7的反击，我们是成功的。537.7北山打的是南朝鲜军，那597.9把美国人打怕了，那叫标志性的胜利。但是我们45师的伤亡已经达到了4000人啊！一个齐装满员的步兵师被没人就补，我们没有人找兵团要，兵团没有人找致死要，我也可以随时上阵地嘛。我打过仗，杀过敌人啊！你给我准备一口棺材，死了我就埋在上甘岭。但是伤亡过大，战士们的斗志和信心都……战争就是残酷的呀。我们今天的残酷，就是为了换得明天的和平。是，战士们心里有波动，很正常。做好思想工作。是。是。报告，是王副司令。王副司令，我秦基伟。15军打到这个地步，已经是极限了。2条路：一，顶住，打下去；二，退下来再说。秦军长，大将军懂进退，你们先下来，不算是失败。王副司令，范弗里特那儿也不好受，我们还能打。致思让我问你，如果你想继续打，打下去的条件是什么？恢复阵地有什么办法？我一定会给领导一个说法的。好，我等你电话。我先下去一趟，摸摸美军最新的情况。同志们，我先说两句。刚才呢，我跟冯连长也通过话了，他同意我的想法。咱们坑道党支部要督促党员发挥作用，把锅烧热、水烧开，让坑道内保持旺盛的战斗力。我拥护连里的意见，但是我们应该聊一下段显峰的事情。我们这次反击失败，造成了很大的伤亡，搞得军中上上下下压力很大。段显峰指挥的，我认为他有不可推卸的责任。我觉得这个问题是这样的，还有一种情况是其他部队没有按照指定的时间到达指定的位置，再一个，段显峰同志
确实是明确的反对过23炮大反击的事情，这是事实。但是这个不是理由啊！我们最开始的计划是什么啊？塔秋莎去炮击夏甘林和敌人2梯队的主力部队，榴弹炮打击东北和西北两侧山棱的地堡。炮击5分钟以后，我们才出击。实际情况呢？我们刚刚走出坑道，我们自己的榴弹把我们的同志给炸翻了。这次的失误，我认为极大的延缓了我们的出击速度。步炮协同有失误，我觉得是在所难免。是我知道有失误在所难免，但是这是普通的失误吗？这是因为段显峰要求火炮炸在了我们的安全区域以内。你们说说这是什么啊？你说是什么？指挥失误吗？我的失误造成的。我提前就侦查了，我发现了我的这个暗堡，在这里，对不对？我们发现不了的，我也发现了，在这里。我们发现不了的，我也发现。散会。那个找不到的地方，散会。在这里。是我失误了。我怎么能想不到？美军也不傻，我们都给你拿炮干的，他怎么只在我们这边按火力点，不会在这边按呢？是不是？这里。段显峰呢？段显峰呢？给我过来！你说按你的办法打，说绝对不会错。现在伤亡这么多人，说话！说话！说话！打呀！说话！打他！高副指挥，大嘴巴子扇他！你要能把他打醒了，我们全800人感谢你。高副指挥，你看看这个，看什么看？人都死了。段显峰，你打过仗吗？我们这次反击失败，造成了好大，搞得军中上下压力很大。段显峰指挥，我认为他有不可推卸的罪行。23号的反击为什么会失败？那么多人牺牲，
却被我换来阵地，是我的错。如果我没有浪费时间去写反对反击的报告，而是去做更详细的准备，也许我们就不会牺牲这么多的战士。是我让高风亮把炮火的安全距离缩小到80米以内，可是我忽略了其他战士，他们会习惯性向前冲，这才造成了不必要的误伤。哪个战士不是心头肉啊？在战场上，战术的运用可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我也应该告诉母连，我发现了敌人新修的火力点，让他们小心，因为他们进攻的路线上也有可能有敌人新修的火力点。上甘岭不是只有8连，不是只有1号坑道，是我的错，是我的错。除了拿身体当武器，还有什么别的选择吗？我不怕死，但是我怕我完成不了我的使命。The enemy have a good sense of positioning during night operations. They have deep understanding of the area, including locations of all our strong points. As soon as their fire teams make it to one of the bunkers or trenches, they throw grenades and follow it with close-quarter automatic fire.
If they can close in on our bunkers, they use suicide charges to plug our firing hose with their own bodies. Enough, Jenkins. They seem unconcerned about their personal well-being. Some observers believe it may be due to narcotics. You brought me here to tell me about Chinese junkies? General, the 7th has sustained over 4,000 casualties. I'll leave that last part out. Operation Showdown is in full swing. We cannot stop it now. I agree, General. But we are a United Nations army. 아, 나 이 새끼. 야, 김인표. 너 이 새끼 어젯밤에 도대체 얼마나 마신 거야? 기억도 안 나. 너 임마 내 동기만 아니었으면 당장 직무해자. 난 내 동기이자 대통령 특사인 형이 나처럼 전방에서 목숨 걸고 싸우면서 내 직속상관인 줄 몰랐어. 근데 도대체 뭐 때문에 그러는데? 적군 대표가 회의장에서 그러더라고. 전쟁에서 못 얻은 건 단판 석상에서도 얻을 생각하지 말라고. 기왕 단판이 중단된 이상 내가 당연히 총과 포로 놈들의 버리장머리를 좀 고쳐줘야지. 형은 애국자이기도 하지만 미친놈이야. 우리가 미군과 삼각산 방어를 교대하는 게 미군들 대신 전쟁터에 나가서 놈들 뒤닦아주는 거 알긴 해? 우린 저격능선에서도 잘 싸웠어. 삼각산 전투는 우리가 미군보다 강하다는 걸 증명해 줄 거야. 저격능선 내가 원했지. 그런데 우리가 왜 미국과 삼각산 방어를 교대해야 하는데? 미군 사상자를 줄이기 위해서? 그럼 한국군 모습은 뭐 아무것도 아니다 뭐 그거야? 야, 왜? 겁나? 내가 뭐가 겁이 나? 죽음은 두렵고 삼각산은 겁나고 중공군 팔중대는 무섭잖아 이 새끼야. 뭐가 겁이 나? 미국 놈들이나 겁이 나겠지. 우린 팔중대를 해치우려고 여기 온 거야. 그럼 네 말처럼 팔중대를 전멸시켜. 미국 놈들처럼 겁먹지 말고 이 새끼야.向你们军长接电话。哦，参谋长，王副司令电话。王副司令。啊，我们秦军长。我不在。他不在。叫他接电话。他出门了。军长，你是不是要给王副司令回一个电话？没想好怎么说呢。你放心，他撤不了我的职。一会儿再把电话打过来，我怎么跟他说呀？你会说。Go back to your quarters. Move! I almost died in there.
You made it back alive. That's all that matters. Did you see the eyes of the soldier that came charging at you? Didn't have time to. I was busy blasting through his chest. My mom told me that the devils, the demons, Satan, Azazel, Baal, what have you, she told me that they have red eyes. When I saw that soldier's eyes, they were red. They were blood-dripping kind of red. These are not humans we're fighting against. Tom. These are not... Your company commander. You need to snap out of it. How many times did you shoot him in the chest? Huh? Have you thought about it? Even if our rhino came charging at you, it would have been stopped by that kind of fire. But he didn't stop. He came charging at me as if he couldn't feel any pain. They're not human! They won't die! They won't die! Here! Get him to the hospital. Failed. You're company commander now. Copy that, sir. To the bell! Lieutenant! To the bell! Lieutenant Bell! Lieutenant! Sir, are you all right? I'm okay. Don't tell anybody about this. Sir, the colonel is looking for you, sir. Right.「昨晚反击597.9作战失利了，其教训是我方炮火不能压制住敌人的随伴炮火及机枪火力。当我们的步兵发起冲锋时，敌人火力展开得很快，2梯队也上来增援，这样使部队遭受了过大的伤亡，甚至在很短的时间内就使部队失掉战斗力。这是多么痛苦残酷的战争！我们的战士是多么英勇顽强、可爱，他们为了祖国的安全，为人民的幸福而不惜自己的生命。人民称他们为最可爱的人。我想这个称号是千真万确的。Exchanging fire with the communist forces. How about we wait until it gets dark? Nonsense. Get them out of there immediately. God knows how many more people will die before nightfall. Yeah,
That actually makes sense. I don't know. Sir, sir. Colonel. Try this whiskey. Tennessean. Sir, it's the first time I see you drinking in the office. We're pulling back. What? Why? Orders from the top. We've lost too many men. I mean, why are you drinking? You think I'm an alcoholic? No, sir. I just think you're different from the beginning. You had a lot more fighting spirit. Everyone's changed. I know you've been popping pills and overdosing on them. Sir, asking permission to remain on post, sir. Aren't there always men that are left behind even when pulling back? I'll stay. You give me one platoon of men, and I promise I won't give you any trouble. Yeah, that shouldn't be a problem. You can stay. In fact, I'll give you 2 platoons. Thank you, sir. No. It's not the way you think. I'll be back. The Koreans have improved a lot since the start of the war, but they're still no match for the Chinese. When the Reds counterattack, they'll ask us for support. By then, I want to see you still hooked on pills. Deal.